这台很像劳斯莱斯的红旗 EH9 从深圳宝安开了过来，轮胎都快要刮到叶子板了。我们的师傅先将减震拆下来，放入水中检测一下，可以看到减震漏气严重，那就请出我们的18号技师，看看到底哪个地方导致减震漏气的。车主问过 4S 店，被告知需要更换总成，一条报价16800。好在车主经过朋友推荐，我们这边能够维修空气减震。可以看到缓冲胶老化十分严重，让我们继续拆解，就是这个皮囊破裂导致漏气减震趴窝。既然问题已经找到，那就看我如何将它维修回去。睁只眼睛，不许乱看，盯着我的眼。老实交代，昨天晚上为何回家晚？视频都看到这里了，可以动动你发财的手，点个小爱心支持一下吗？不到一盏茶的时间，减震就被我维修回去了。如果你是红旗车主，你会选择维修还是换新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